Hi, my name is Jessica Wu, and I am a freshman at Highland Park High School, and I'm here to get this meeting started. Yay! I'm sorry for my poor Chinese, so I'm just going to talk in English. Welcome. I'm going to be talking a little bit about Asian culture and education society, USA. And so, if you please, we'll move to the next slide. So, here are some pictures of many volunteer things that ACAESUSA has done. There are a couple pictures in front of hospitals, and basically, where we just donated meals and masks to people who really need it. Here is me and my brother volunteering and donating masks to the Dallas Police Department. And so, yeah, we were helping out. And here is firefighter stations, hospitals, etc., just donating more masks and meals. Next, yeah. And then here is volunteering in China, that where my brother actually helped out and took photos, made albums, donated school supplies and money, and taught kids. So that was a very cool opportunity for him. And there's some more pictures, which was very cool. And some more pictures. This is how we're promoting these events using interesting and cool flyers with nice colors. So, yeah. And then here are the different activities that have occurred, and the DI team won 17th place in the global competition, Wharton Global High School investment competition that we helped out during the census, and in multiple clubs and competitions. So, here are pictures in different about different things. And so we appreciate our donors. Thank you. Thank you very much for all that you guys have done. Yes, all of the donations have been helping out to buy more masks and meals. So that is greatly appreciated. And if you want to contact us, here is all the information that you will need to know. And so if you want to find more information, just scan the code and let's get this meeting started. Woo! Yay! 大家下午好，我的名字是 Bruce，我现在18岁，正在University of Texas at Austin，学生物化学，所以我今天会是 moderator，我中文也不会很好，所以我到时候会用英文，这个 presentation 是Asian Culture and Education Society USA presentation。然后我会介绍一下Dr. Chen。Dr. Chen is an associate professor in the Department of Health and Kinesiology and the director of the Health Promotion and Genomics Lab at Texas A&M University. Her HPG lab currently consists of one postdoctoral research associate and five graduate students and assistants. She also serves as an adjunct visiting associate professor in the Department of Healthcare Administration at Asia University in Taiwan. Dr. Chen's research focuses on genomics and precision public health, formerly known as public health genomics. This research area links genomics with health education, autism research, health disparities, maternal and child health, and cancer prevention and control. Dr. Chen has received a number of research grants totaling nearly $4.61 million and published 45 scholarly articles, 10 of which were published in journals of the Nature Publishing Group, such as Genetics and Medicine with an ISI Web of Knowledge impact factor of 8.904. Additionally, she has co-authored over 100 national and international conference presentations with either her or her advisee as first author presenter for nearly every presentation. In addition to the conference presentations, Dr. Chen has also given 18 invited national and international presentations. Dr. Chen's work has been recognized through many research awards and fellowships,
such as the Horizon Award from the American Association for Health Education and American Association for Health Education Will Rogers Institute Fellowship, the Young Professional Award from the Maternal Child Health Section, the Outstanding Research Award from the Genomics Forum of the American Public Health Association, and both the Outstanding New Faculty and the Early Career Research Excellence Awards at Texas A&M University. Dr. Chen has advised 7 doctoral students and 5 postdoctoral research associates who are all racial or ethnic minorities, 1 Black, 1 Latina, and 10 Asian, 83% women. All her doctoral students who have graduated to date, except one working at the prestigious Children's Hospital of Philadelphia, and one of her 5 postdoctoral research associates, currently serve as track tenured assistant or associate professors at U.S. universities. Dr. Chen has served as the chair of membership and communication committee from 2014 to 15, as secretary from 15 to 16, co-chair from 2016 to 17, chair from 17 to 18, and past chair from 2018 to 2020 of the Genomics Forum at the American Public Health Association. And welcome Dr. Chen to speak now. 谢谢大家，大家可以听得看得到我的 PowerPoint 吗？可以吗 ？Yes， 可以。好，然后也听到我的声音哈。好，有。好，感谢大家。嗯。 所以非常荣幸来今天这个演讲，然后我知道我们现在有很多人，然后都没有因为时间的关系没有办法就是一个一个介绍，但是你们可以把你们的资讯放到你 chart 里面，所以待会这个我讲完的时候，我们还是可以看一下 chart， 然后大家互相认识一下。然后我一直觉得我到底要当那个谢谢这个 president 邀你们的 president 就是 Asian Cultural Education Society 那个 president 邀请我的时候，我在想说，那我到底要讲什么？ 后来我觉得可能就讲一讲说到底什么是 health education， 那怎么样 health education change 我的 life， 那这样给大家一个比较 realistic， 比较真实的经验，那我希望我的演讲对大家有帮助，所以大家可以看我有很多 credential， 所以我有 PhD， 就我拿到一个博士学位 ，PT 就是我是一个 physical therapist， 所以我在台湾拿到一个物理治疗师执照。 然后我是 MChess， 就是 Master Level Health Certified Health Education Specialist， 就是我是美国的卫生，硕士级的卫生教育师。然后我是 CHW Community Health Worker， 所以呢就社区健康工作者。所以基本上你们现在上的课，我基本上之前也上过，所以我有很多的 credential。但是我会告诉大家说，为什么我最后决定选择在 Health Education 这个 field。那 跟大家介绍一下我的 background， 我大学的时候在台湾大学，在台湾念的，然后那时候是念物理治疗。那大学念完的时候呢，我就直接后来就去转去念公共卫生。那我公共卫生当时做的是空气污染，就是小朋友，我们会采集小朋友的尿液，然后去看它跟空气污染的关联，所以做的其实还不太一样。那在 美国呢，我2007年拿到的博士呢，是在这个德州农工大学，就是 Texas A&M 同一个系上，就是我现在在工作的系，然后我是拿到一个 health education 的 degree。所以你可以看我的大学硕士跟博士念的都不一样。我觉得很少领域可以像 health education 这样子是那么的 diverse 的，就是说你可以有不同领域的人来念，然后最后还可以在美国当教授的。 其实很多领域是比较保守一点，或者它甚至太非常的非常的专业，所以基本上很少可以跨领域。但是 health education 是一个非常 open mind 的系，它很欢迎各式各样的来跨领域。所以就像待会我的博士班学生，子涵他会来讲一下他为什么从德州农工的土木系转到 health education。他本来是土木系第一年的学生，博士班第一年的学生，可是他还是转到 health education。那其实我们也是会收他，因为他资质是蛮好的。 所以可见我们是没有那么多的限制，说你的专业要做什么，就是任何人都可以来念的。然后我当时我的博士那个时候还没有毕业前的时候 ，University of North Florida 在 Jacksonville， 他们就 offer 我一个 tenure track assistant professor， 就是助理教授的位置。所以我当时我博士班答辩的时候非常轻松，因为基本上我就已经有一个助理教授的位置了，我就报告一下，然后就毕业了。那我到佛罗里达2年的时候。 当时德州农工就是我原来的系，我拿到 PhD 那个系，他们又开了一个位置，所以他们希望我回来，所以他们特别为我开了一个位置，hire 我回来。
那2004年的时候，我在德州农工大学的时候，我就升到了副教授。那我的研究主要是做public health genomics， 现在又叫一个 precision public health， 也就是说我主要是看基因遗传的东西。那以前的基因遗传呢，大家都会想到是那种很少见的那种罕见的疾病，比方说唐氏症啊、脑性麻痹。那现在的基因遗传已经不是限于在少数疾病，基本上 99.9% 的疾病都跟基因跟遗传有关系。为什么呢？因为现在讲的这个基因体学呢，就是 genomics 呢，就代表说你的遗传啊、你的基因跟你的生活方式还有你的环境的交互作用。所以基本上癌症就是了，自闭症也是，然后那个老人痴呆，就所有的疾病大概 99.9% 的疾病都跟 genomics 基因体有关系。甚至我们说 COVID-19 冠状肺炎也是有关系的。为什么？就是有一些人可以，就同样的这些人接触到一个有冠状肺炎的人，有些人会得到冠状肺炎，有些人不会。那有些人接受了同样的治疗，然后有些人会死掉，有些人又好好的。所以为什么有这些差异呢？那有时候你会看，有的时候是年龄吗？有时候是性别吗？也不一定。其实很多东西都是跟这个基因体关系，就基因遗传有关系的。所以我做了很多东西，就是把基因遗传的东西跟癌症、跟自闭症、跟卫生教育、跟 health disparity， 就是我们可以说的健康的那个差别，就是不平等放在一起。我个人是非常喜欢 health disparity 那种健康的差异的那种健康差别的主题。因为我觉得做这个东西我可以 help， 我可以帮助我们自己的人。就是比方说我可以用这个，像这边有很多人就参加这个我们的中文版德州社群健康工作者的计划，那这个就是属于 health disparity， 就是我们如果可以建立，我们可以训练很多社区健康工作者，那就可以 help， 就是帮助我们自己的社区。那这样子的话，这样子的话，你同时帮助自己，你也帮助自己的人，这是我其实还蛮喜欢做的一件事情。那我在我目前拿到了大概 $4.61 million， 就$461万的计划，大概我拿了25个计划。更多的资讯你可以到我的那个 lab 的 website 去看。这虽然是旧的 website， 可是我们还没有完全更新，但是还是可以看到大部分的资料。那我要说的是什么呢？就是说我现在大概主要做的东西就是像第一个大家讲的，就是大家参加可以160个小时社区健康工作者的训练计划。那这个呢，目前还是虽然报名感觉上报名时间已经截止，但是大家还是可以陆续报名。我们把那个我们就没有限制说你一定要什么时候报名，那你只要在12月31号以前能够上完这个160个小时的课，那你基本上我们就会就然后你的成绩拿到60分以上，那你基本上我们就可以通过之后，我们就给你个认证，然后你可以从德，你可以去从在德州社区健康工作者那个德州政府的官网去申请，然后你就可以拿到一个认证的社区健康工作者的证书。这个呢可以帮助你找到工作，因为我们上一批第一次训练了46个人，那其中有一些人呢就是真的是因为他有这个证书，所以他就被德州政府雇用了，他就是他的雇员，然后他们就去推广怎么预防 COVID-19 冠状肺炎，所以这个还蛮实用的。那还有一个计划就是我几年前还在做的计划，可能有些人也有参与这个计划，就是大肠癌的预防跟筛检。那这个计划呢，我们基本上服务了800个在德州地区讲中文的人，然后呢我们教育大家什么是大肠癌，然后什么是家族史，怎么预防大肠癌。那这个计划呢，我们目前是大概我们有 identify 找出大概50个人左右，他是有很强烈的大肠癌家族史。那其中呢，有一些大概有10几20个人呢，他大肠癌的筛检里面有检查出他其实大肠癌筛检是阳性的，就代表说他必须要做进一步的检查。所以呢，我觉得这个计划很有意义，因为我们后来也有一些人告诉我们说，哎，我被检查出来有大肠癌，所以因为是早期发现，所以治疗会比较好。那我个人是觉得像这种东西对我们自己的社区呢是有帮助的，因为你帮助你自己，你不只帮助你自己，你帮助你的社区，你也帮助你的下一代。我为什么觉得 health education 很重要，就是说因为讲白一点，大家都是移民来美国的，大家都其实很辛苦。那我们但是问题是我们常常被这个美国人看成说，哦，我是 modern minority， 意思就是说
我们这一些人啊，就是不管你是不管是台湾、香港、中国来，不管从哪里来，因为我们看起来都很健康，然后美国人认为我们很健康，然后都瘦瘦的，然后我们赚很多钱，然后我们的社经地位很高，不是教授就是医生就是律师，要不就是工程师。所以呢，那美国人基本上在美国政府分配资源的时候，他基本上不太会去给亚裔的族群。那这个是一个很不公平的事情，因为其实事实上是这样，亚裔的人口占了全美国大概 6%。 那如果 6% 依据我们，因为我们虽然占 6%， 但是我们每个人都有缴税嘛，我们还是缴很多钱。那因为我们缴税的时候，如果以公平来讲的话，那美国政府的 NIH 就是他的国家卫生研究院，他给的计划要给补助钱，应该要 6% 的钱要去给这个计划是跟做亚裔有关系的，因为这样才是公平。可是没有，其实基本上美国政府给大部分的钱补助都不是亚裔，所以亚裔拿到的钱只不到 1%。 那其实这跟很多东西有关系，除了我们美国人常常认为，就他们认为我们就是很亚裔，我们就是很健康，我们就是身体没问题，我们就是很有钱之外，然后他们还认为说反正你们这些人都不会来投票，所以我根本不 care 你，反正你都不会来投票，那我的福利没有放在这个亚裔身上也无所谓，因为亚裔社区更不重要，你又不会来投票。所以我们有很多东西都是很多环境的因素，那还有在就是我们的文化来讲，我们比较不会去吵，就是说不会去抗争，不会去吵，那不会。然后美国的流行都说会吵的小孩有糖吃，那因为我们都太善良了，然后我们都没有很多事情都没有去吵。其实讲很多事情，像之前美国吵得沸沸扬扬的 Black Lives Matter， 那些黑人被杀了，然后整个美国就暴动，然后整个美国有一些游行。那其实我们常常要想，如果今天死的是一个我们自己的人，比方说他是一个移民好了，来自中国的移民，我们有多少人会站起来，然后多少人会响应，然后去街头游行，然后做这些事情。所以因为我们太乖了，所以以至于说很多东西我没有拿到应有的福利。那其实我们做了很多事情，其实我见到很多我们自己的就是华人的父母，甚至我自己也是，我有两个小孩，我们其实是我们很辛苦的工作，我们把最好的资源给小孩，让小孩去念书，然后我们牺牲我们自己，然后换到的是就是说换到的是不公平的对待。我们的小孩去念那些学校，最近不是有官司吗，在讲说哈佛那个官司后来输了嘛，我们就是Fair Admission 那个 group 输了，就是说我们去在这个学校，在我们的亚裔的学生，我们华裔的学生去申请美国的大学，我们成绩要比较好，我们表现要很优秀， SAT 要考的比较高，还不一定进得去，然后门槛那么的高，但是对于其他的族裔来讲，他们有这种要求。所以我觉得这个在美国里面是对我们自己人是非常不公平的一个现象。那我认为说，当我们可以做很多事情，每一个人都可以做很多事情，那我个人是身为我们在 health education， 我们可以做的事情就是我们去帮助自己的社区，我们去拿计划，我们跟美国政府申请钱去拿计划，然后拿到这些钱呢，就来帮助我们的自己人，让我们自己的社区强大。那这也我是很希望说大家可以多 involve 来念 health education 这个专业，因为我一个人的力量不够，如果我们是一群人在一起，然后大家去努力这件事情的话，那我们基本上可以从德国政府或者甚至美国政府那里面拿到更多的资源。那讲一点就是 Chinese Community Health Worker Training Project 这个计划，我从德州政府里面拿了$300,000 Colon Cancer Prevention 这个计划拿大概$400,000，所以加起来大概$700,000。所以这样子就是我就有足够的钱，然后可以去帮助我们自己的人。那下一个，那我目前还有在做就是戒烟的计划，就是对那种怀孕的妇女，如果她抽烟的时候，我们就是想办法去鼓励她戒烟。那这个也是另外一个计划，我现在在做的。那还有一个计划就是说，我们会做拉丁裔的怀孕的妇女，然后去看他们多对产前检查的看法，还有我们去做一些 app， 就是那种 mobile apps， 然后看看是不是用这个 apps 去看 prenatal genetic testing 的 information， 它是不是会改变她的 inform， 她是不是会比较知道说这个genetic testing 在做什么，产前检查在做什么，他会比较愿意去做产前检查，然后或者是他会比较 comfortable， 他跟医生讨论的时候，他会觉得比较知道医生在讲什么。那另外一件事情就是，因为我从台湾来的，所以我现在也在台湾做一些研究，这个也是都有拿到计划的，就是说
从美就是在做台湾，就是跟台湾的特教老师做研究，就是说这些特殊教育的老师，他们对 genetics 基因的看法是什么？会不会他因为譬如说，有的时候我们会常常觉得说，有些时候这个小孩子怪怪的，那可能他有罕见疾病，那特教老师知道，那他到底知不知道这个跟基因有关系？那如果他知道的话，会不会觉得说他对这个小孩的态度会不一样呢？比方说如果特教老师很明显就说他知道这个小孩是唐氏症，那他有些事情他可能不是故意这样做的，那他可能做不到，那他会不会比较有更多的同理心呢？或是他会不会去教育其他的家长说，你今天看到这个小孩会这样子，有时候小孩会尖叫，不是他故意去捣乱这个课，而是因为他的基因遗传他没有办法。所以这个还有会不会，然后这是不是除了教育家长也教育那些同学，就是因为台湾现在台湾跟美国都实习融合的教育，就是一个班级里面会放一两个有特殊需求的小孩，那是不是那些小孩就是其他的同学会不会排斥霸凌那个有特殊需求的小孩，是不是这些特教老师可以帮助这些其他小孩了解说这是遗传的问题，那我们要怎么去对待这些小孩呢？那另外一个就是做自闭症的基因检测，这个我已经访问过，还有做的问卷做很多家长，就是美国的家长还有台湾的家长跟那个自闭症基因检测 的东西，所以这个东西呢也很多，这个很多东西也都发表出来了，所以如果大家有兴趣的时候可以寄 email 给我，PowerPoint 的最后一张会有我的 email， 我可以多讨论一下。那这个呢，就讲到这个 professional life， 还是要讲一下 personal life， 对不对？我有两个小孩，所以你们看就是说，我们就可以看到是那个两个，就是除了我老公之外两个小孩，对不起，因为当妈之后每次看到，老公都会忽略掉。我当时我也是这样移民，我跟我老公都从台湾来，我更不认识对方，我们是在德州农工见面的认识对方，因为我们都是从台湾来的，然后参加台湾同学会。那我老公呢当时念的是德州农工大学的化工系，那他现在呢也是德州农工大学化工系同一个系，他在那边做副教授，所以我们两个都是在德州农工大学里面 当副教授。所以我觉得那个人生真的很奇妙，当时我从台湾来的时候，我从来没有想过有一天我会待在美国，我其实想的就是哎，我就拿到一个学位赶快回台湾，可是因为阴错阳差之下，就是毕业前人家就给我美国的教职，那我就想说那就去一下，反正薪水比台湾的高，我就去一下。哎，也没有想到就是这样做一做会做的在美国待了十几年，后来也拿到绿卡，后来又拿到公民，然后也生了两个小孩。所以这个很多事情人生不是你能预料的。那我要讲的是说我有两个小孩，一个是五岁，叫 Meet， Meet Chen， 就是 Made in Taipei 台湾，这 Meet Chen， 然后另外右边那个小的叫做 Grant Chen， 就是 Grant 就是 G-R-A-N-T 就是计划。这个小孩呢一个是五岁，然后一个是十七个月。那第二个，我这个第二个小孩呢是一个 Special Needs 的小孩，他是一个身心障碍的小孩，他基本上呢，被医生诊断出来说他有癫痫。那 他有癫痫的时候，大概他大概是13个月的，大概就是14个月的时候被诊断出来有癫痫。那因为他这个很特别癫痫叫做 West Syndrome， 那这个癫痫就是婴儿点头症，那这个癫痫非常的恶性，所以会影响到小孩的智力发展。那他现在有那个智能不足，所以基本上我们一个礼拜就是有五天要接受治疗，就是物理治疗师、职能治疗师跟语言治疗师会来五天会来到我们家。那我光是九月，光是九月跟十月，我的医疗的账单就已经是5400多块了。我已经 auto maximum auto my pocket， 我之后就不用再付钱了，已经 auto maximum 在今年的 plan 已经到了。所以我要说的是说，你从来不知道你的人生会是怎么样。就像我当时我去生我那个第二老二的时候，我也没有，我觉得哎他。我根本不知道会有这些事情，本来你就觉得哎，都好好，有两个小孩很棒，可是你也不知道那个小孩有这种情况。那但是呢我后来想一想，有时候人生是这样子，你可以看到很坏的东西，你也可以看到很好的东西。为什么我觉得 health education 这个专业或做教授很好呢？因为我做教授，所以我的时间是很弹性的，我不是朝九晚五的工作，我的时间是我自己的，所以我只要把我的事情完成了我就可以做。所以因为这个小孩这种需求，我基本上就是整天都在医院里面，但是我还是有办法保有我这个工作，然后因为我只要把时间排好就好了，然后我底下有博士后，还有博士学生，还有其他的学生会帮我做一些事情。那要不然我如果是一般正常的工作，正常的家里，然后
九点到五点这种上班，有谁有办法去照顾这个小孩？一定是那个妈妈或是爸爸其中一个人要待在家里。我觉得刚刚有一些人是家庭主妇，你们应该很能够理解说，哦，要照顾一个小孩是很辛苦的。那但是呢，有特殊需求的小孩又很贵，他就是医药费很贵，他的治疗也很贵，他什么东西都很贵，那你又需要钱去照顾他。所以我觉得有时候我想最好的是，你看我现在当了教授，因为我跟我老公两个人是教授，我们的薪水两个加起来都二十几万，所以我们的薪，然后我们又不是朝九晚五的工作，所以我们的时间比较弹性，所以我们就常常就开车到 Austin， 开车到休斯顿德州儿童医院去看病，看各式各样的病，基本上所有的很多科的都看过了。那还有就是做那些治疗，就是因为我这个教授的工作，所以我们才能这样做。那还有就是因为我本身是做某一部分来讲，我做到特殊教育，做到 mental health 特殊教育去，所以 我可以跟特殊教育，我们学校特殊教育的老师联络，所以我拿到很多资源，我知道该怎么做。那同时在看医生的时候呢，因为有的时候是这样，我一开始要去德州儿童医院排，要去看他是不是癫痫的时候，如果正常去排要排三个月，但是因为我反正我就是每天打电话去跟他讲说有没有空出来，有没有空出来，那他临时有个缺，我就一个礼拜就排到了。但是我相信不是每一个家长都有这么多闲时间去打电话，而且随时都可以去看医生。那我是觉得这是当教授的好处，就是说时间比较弹性，你也拿到很多资源，然后你可以让你的小孩最好。我今天后来想一想，如果我今天的小孩是生在台湾，那他可能这辈子就没有那么好了，因为毕竟美国的医疗会是比较好，而且美国的治疗是比较详细的。那当然啦，就是美国也是要花很多钱啊，所以还是需要两份薪水。所以有的时候你不知道，你又不知道说你做的这个专业，其实我以前在做，我做了很多基因测试的东西，就是我在做基因测试的研究，结果最后我的小孩也要做基因测试，我做自闭症，我小孩也被怀疑有自闭症，然后我觉得很多东西都是相关的，就是说你的做的东西，你会觉得你不是只有是一个工作，你是你的人生，而且你可以帮助人，帮助你自己，所以这是为什么我非常喜欢 health education 的一点。还有我觉得当教授是还蛮好的一件事情，因为我的时间真的很弹性。那我的学生呢，我目前毕业六个博士班学生，五个呢都在美国当教授，那只有一个就是我那个学生 Divya， 他是个印度人，他不喜欢当教授，他不喜欢写 paper， 他不喜欢做研究，可是他还没有毕业前呢，他就到费城的儿童医院找到一个 project manager 的工作，那他的年薪有$80,000，所以也很棒啊。所以不见得每个人要当教授，只是说他现在比较麻烦是他的时间就是固定的，他就不像其他的学生时间很弹性。那我有一些学生呢都已经在美国当副教授了，那你可以看很多有一些李明啊，或是赵世喜，或是徐磊，这些都是从中国来的学生，那他们的背景呢都不是 health education，他们背景是 biology 还有 English 生物的啊，英文的啊，所以我们是很包容，什么都可以做的。然后我目前的博士后就是有两个，也是一个叫韦如，他是台湾来的，那他现在也在那个 UT PB 那边去当助理教授，在 psychology department。 那我还有一个博士后就是忧虑，那就是有如果你们参加之前的研究就知道忧虑他现在在台湾，然后他是因为他的签证出了问题，所以他就临时回台湾，但是他也很顺利就马上找到一个亚洲大学助理教授的位置。所以我常常看很多报纸，然后很多新闻说，哦，念博士没有用，鸡排博士念博士没有用，你会找不到工作，然后你就很可怜这样。我后来都想其实这有点误导，那要看你念的是什么领域，还有你念的东西有没有发展。那至少我可以肯定就是说在 health education 的 job 的这个 field 里面目前是非常的 promising， 就是说工作机会很多，然后很容易在美国当到教授。当然然后在有一些领域真的是蛮困难的，譬如说生物的领域，但是我们的领域目前还没有这个问题。所以呢现在在讲就是说我目前还在找两个博士后，所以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帮我推荐一下，因为我想要找那个两个博士后，因为我拿到的另外那个 smoking cessation 戒烟的计划，那个是$100,000的计划，所以我们需要两个博士后。以前我常常会觉得说好像念那种工学院或是自然科学的比较厉害比较聪明，因为可能是我小时候的观念，我总觉得因为我这个数学不太好，我的物理化学不太好，所以我常常觉得说那一些人就是念这种工学院的自然科学的会比较厉害比较聪明。可是自从我遇到我老公之后，我发现哦，他是化工系的，因为他在化工系里面他专门是教数学的，所以他数学很好，那他工学那个也很好。
但是我认识了他之后，我就觉得哦，发现那个跟聪明没有关系，那跟你的适合有没有关系。以前我就是有那种中国人的迷思，就中国的古老文化的那种迷思，什么吃得苦中苦啊，方为人上人，我相信大家都听过吧。啊，吃得苦中苦，方为人上人。但是后来我跟我老公认识的时候，我就发现，如果你眼前有两条路，一条路很辛苦，充满了荆棘，另外一条路是康庄大道，很容易走，你当然要走简单的路啊，你干嘛要自讨苦吃？而且你会过得比较幸福，比较快乐。那我坦白说，这就回到说物理治疗跟 health education 的差别。我大学的时候念物理治疗，那我现在做 health education 的教授。那其实如果坦白来讲，物理治疗跟卫生教育哪一个比较难？如果我没有逻辑来讲，物理治疗是大学嘛，那你的卫生教育是博士嘛，所以照理讲卫生教育应该要是比较难，可是其实对我来讲物理治疗比较难。其实我一直觉得物理治疗这个专业对我来讲非常的困难，然后而且我也不是一个很好的物理治疗师啊，因为我这个人很没有耐心，因为我觉得每次照顾那些小孩觉得发展迟缓的小孩 那进步都很慢，然后我就会非常的挫折。那同样我现在在带我的小孩，那个真是进度很慢，就教不会，你会很生气。但是所以我后来觉得那有时候是人的个性的问题，就是说你如果真的适合，如果你的人适合一个东西，其实你不用花太多时间去准备它，然后因为你有这个天分，你有你的天分在那边，你就很快你就可以适应它，然后你就可以表现得很好。因为我后来觉得那就是天分的问题和你的兴趣的问题。那所以我是觉得看大家，如果大家觉得 community health worker 社区健康工作者很有趣，也许你可以考虑来念 health education 卫生教育，因为这个东西呢其实是相关的。你 community health worker 社区健康工作者是类 health educator， 是一般的 health educator， 就是没有正式训练的 health educator， 可是我们的系 health education 是给有专业的那个卫生教育师，那是比较有认证，就是认证的，那是不同的机制，但是是更高一层更进一步的。所以我会觉得可以鼓励大家来念念看。那因为我要稍微介绍一下德州农工大学，德州农工大学就是大家有去过 College Station， 这个就是念书的好地方。然后因为到哪里都很方便，所以然后也没有太多地方可以玩，是个念书的好地方。然后房租啊什么水电又很便宜，然后最近开了很多功夫茶，还有那个Shell Tea， 然后所以有一些亚洲的超市，而且最近的好处是因为 COVID 的，所以现在很多食物你可以今天下单，然后他晚上就送过来，就是休斯顿或 Katy 中国城的食物送过来，所以你就不用跑到休斯顿去吃。然后超市的话你也可以点一点，然后很多 Waitrose 啊 Troubles 那些有的没有的他们就会送过来这样子，所以目前为止它是一个蛮方便的地方。那我们的系呢事实上 health 叫做 health and kinesiology， 它是整个德州农工大学里面最大的一个系，它基本上有四个专业，一个是卫生教育，一个是 kinesiology 就是动作科学，物理治疗师啊那动作科学，然后一个叫 sports management 运动管理，那另外一个呢就是 PF division 就是体育。那我们有3000个大学部的学生，所以我们系馆呢其实系馆有两个 building， 就是现在应该是还有的在不同的 building， 因为我们系太大了。我们有3000多个大学部的学生，46个硕士班的学生，70个博士班的学生。然后我们的教授超过100位，然后有32个staff， 32个秘书，然后有90个 founded graduate assistant。我觉得这很重要。你看90个，你看你博士班的学生才70个，那90个代表说基本上46加70就代表说基本上所有人大部分的都是有 graduate assistant， 就是都有拿到一些学校的补助。那 health education division 呢，它是主要去训练 health educator， 就是卫生教育师。这个是呢在国家，就是在 national 里面，就是在国家里面是有认证的，然后很多单位它都要社区就是 health educator， 就是卫生教育师。那很多人就说，哎，到底卫生教育是什么？不是健康教育吗？看你要怎么翻译都可以了。那基本上卫生教育就是说你是教育大家大众或是病人跟健康有关的东西。那有些人就说这不就很简单吗，你就拿一本书来念一念啊，拿一个手册来念念，或护士可以做。以前我也是这样觉得，可是我以前就是当物理治疗师的时候，那时候我后来转到念卫生教育的时候，我一开始觉得不就是这样子，我物理治疗我懂很多东西啊，那我教我的病人他一定要了解啊。后来我念了卫生教育的专业才发现，以前我想很多东西都是错的，因为在很多医疗的体系里下，他从来没有教育你怎么样才是好好的
education， 尝试好好的教育。所以常常就是我跟我的病人做物理治疗师，我跟我的病人说你要做什么做什么做什么运动做什么，他都没做。然后我到 health education 才知道，哦，原来是因为你不是我跟你讲说你做这个你就会做，因为一个人的行为呢是非常的复杂的。那你今天跟一个人说啊，你今天中风病人你要做，你跟他家人说他要做这个，你还要考虑到说他的家人是不是有空，然后他家里的环境是什么，然后还有这个他这个病人他的自信心是多少，他有没有办法做这个，所以很多东西要考量的。所以卫生教育不是一件很简单的事情。如果卫生教育很简单，那大家就说我们都知道抽烟是不好的，那但是全美国有 20% 的成年人还是在抽烟，所以就代表说我们知道 knowledge， 我们知道这件事情是不对的，可是大部分人还是会去做这件事情。同样的，单纯的卫生教育不是说我告诉你什么东西是好什么东西是不好，你还要做其他的事情。比方说如果这个人知道抽烟不好，你不能跟他讲说抽烟不好抽烟不好，我觉得抽烟的 99.9% 都知道抽烟不好，可是你要去跟他其他地方 去 work with， 去了解他其他地方。比方说他觉得哦抽烟不好，那你是不是给他一些抽烟的替代品，那他抽烟是不是因为他压力很大造成的，那你是不是要 focus 让他减少他的压力。那如果他今天说他抽烟是因为他觉得很酷，那你是不是要去改变他的迷思。所以很多事情都要去改的。 那所以这就是那这个专业的认证呢，是一个叫做 NCHEC、National Health Education Credential INC 他们做的。那他们就是看 Certified Health Education Specialist 跟 Master Certified Health Education Specialist， 一个是给大学部的，一个是给硕士毕业的。 那 Health Educator 可以在哪里工作呢？很多 Health Educator 医院会 hire Health Educator， 政府机关也会，德州政府、美国政府、 CDC 都会 hire。 Non-Profit Organization， 比方说 像那个美国癌症学会、美国心脏病学会，这些地方也会 hire。学校里面也会 hire， 因为学校里面有一些 school health， 就是在学校里面教那个健康教育的，那他们这些也需要 hire。 那有些是 industry， 像以前我们有学生在波音公司里面工作，是专门教那些里面的人去做健康促进，就是做工厂的健康促进。2019的那个薪水呢好像看起来有点低，4万6，可是这个呢钱呢是包含了在那些 community health worker， 就是你们现在在上课的那些人。基本上 health educator 因为他的有大学的学历跟硕士的学历，所以他的那个薪水会比较高，所以四万六有点被拉低了，其实薪水会可以更高。我坦白讲，我们系上大学部毕业的学生基本上就是他们很多都是要去念 allied health， 就是说他们要去念物理治疗、职能治疗或语言治疗或 physician assistant 医生助理，然后护士，那他们大学部来念这个，所以他们然后有一些会去当 school health， 然后有些会去当那个会去念 school health， 有些去念 public health 公共卫生，所以他们基本上就是非常就 diverse。 那为什么我说 health education 这个专业不会倒呢？因为你看这个国家就是需要这么多护士啊，需要那么多物理治疗师啊、职能治疗师啊、医生助理啊，然后护士，然后那个语言治疗师啊，那只要这个国家还需要这个的一天，他的大学部就一定要存在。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有3000多个大学部的学生，其中1700个念 allied health， 就是以后要去当护士、医生助理、治疗师的。那所以我说这个还是蛮好的，所以有，因为基本上每个学校都有这个专业，那就他就需要老师来教 health education， 这样子就是给大家一点 idea 说这样。那我们系上毕业的硕士班学生呢，他们就是毕业前基本上也都是有工作，大部分的人都会，有些会去医院工作，有些会去德州政府工作，有些是 county， 像我们这些 county 也可以工作，学校的卫生单位也可以工作。那特别是你讲两种语言的那种特别吃香，就是我有指导过很多硕士班学生，我其实毕业了20-30个硕士班学生，因为太多了，他们基本上毕业前都有工作，因为他们在硕士里面就是还有，特别是他们会讲中文或是他们会讲西班牙语，那他们会很吃香，因为德州白人只有 45%， 55% 都是 minority， 什么增长很快？ Latino 讲西班牙语的，那 Asian 也增长很快，所以会讲中文的是很难找到会讲中文的，所以你会讲中文或越南语或是一些不同的语言， 韩语的话也是会很吃香。那我们的硕士学位，那个硕士呢基本上它是36个小时，大部分的一两年就可以完成了。
基本上呢，大部分的学生就是一年半就完成了。那美国学生他会拼一点，他会想要赶快念完，他一年就毕业去赚钱。那国际学生通常就会想要待两年，他就慢慢晃去思考他的人生。那他的课呢，有一种是有论文的，是没有论文，差在哪里？就差在要不要写论文而已。那基本上呢，大部分的学生都会做没有论文的，因为他们是想要赶快找工作，所以他们会做 internship。那 internship 常常就是说，比方说以前有个学生在休斯顿的光源社去做 intern， 那之后他就在那边工作了。那这个就是给大家看一下到底要修什么课。所以你看 health 的 core， 你看 health education 呢，它不是就说啊，我是怎么教你教 health education， 它其实教了很多有趣的课，研究方法。流行病学就是说啊，譬如说 COVID-19 有几个人啊，这个就流行病学，然后还要教管理啊 leadership 啊，然后再教 health program planning， 这是个重点，要怎么去计划一个健康促进的计划，怎么去设计一个戒烟的计划，然后 evaluation， 我怎么去评估这个计划会有没有成功，然后还有人的 behavioral foundation， 就人的行为。我觉得人的行为是蛮酷的，后来就用这个东西去来改变，去来跟我的小孩玩一玩，看可不可以改变他的行为，就人的行为是怎么样的，然后你要怎么样去改变人的行为，然后还有一些就是 systems theory， 就是也是一种行为，所以这个是主要的 core course 核心课程。那其实它跟 CHW community health worker， 就是你们上的那些中文版的社区健康工作者，还是有点差别，这个是更专业。那还有上研究方法，就是一些统计，因为你总是要看得懂论文，你才知道怎么去跟人家讲，所以有一些统计课。然后还有一些 elective， 就是选修课，就是看怎么做执行研究啊，然后还有各式各样的课，这是硕士班学生的课。然后这硕士班学生的好处呢，就是说你不需要 GRE。哦，我再讲一次，不需要 GRE。如果你今天有美国公民，你今天是美国公民，你今天是有绿卡，你甚至连托福都不用考了，因为基本上他等于是说他基本上他会认为你是美国人。然后虽然这有点奇怪，但是我已经问好了，确实是这样。你如果今天是狗公民有绿卡，管你的学历是在台湾拿的，他还是把你当成是美国人，所以你根本不用考托福，省了你很多钱，然后你 GRE 也不用考了，所以你可以很快的申请。那这个就是他如果是如果你要做研究，就差在哪里，你只是多修更多研究学分。那 elective 就是选修课我们都会让你很 open， 就是说让你可以去做那种研究啊，譬如说跟我修研究或跟其他老师修研究这种学分。那其实核心课程你可以看得出来，研究方法、流行病学，还有健康怎么设计一个健康卫生教育的计划，怎么评估它，还有行为理论，这是最核心课程。有一些人就说啊，要怎么申请，就到那个 Apply Texas， 然后申请费是50块，然后如果是外国学生是75块。不管你在哪里，台湾啊，非德州，有没有在德州都可以。 financial aid 你可以联络学校。以前来讲硕士班学生还蛮好拿到钱的，但目前有点难，因为 COVID-19 的原因，所以那个 budget cut， 学校 budget cut， 所以基本上他会把钱留给博士班学生。但是这种东西还是很难讲，因为有的时候还是会有一些钱突然多出来，还是有机会，就算没有拿到说那个 stipend 一个月的钱，有时候可以拿到1000块一个学期，不无小补这样子。然后这个就是给你们一些资讯，然后你们有兴趣的话可以去问一下我们系上的那些 academic advisor。 那我们系上今年明年开始 fall 的时候开始有个线上的卫生教育的课，这个是给那种如果你很忙，然后你要带小孩，或是你工作很忙，你没有办法来德州农工上课，那你觉得我是不是可以修一个线上的硕士班学位可以的。这明年 fall 开始，然后预计要招收18个学生。那这个问题是唯一的问题是它要两年，因为它是 cohort base， 就是说它有个规则，就是说你这学期要修什么，这学期要修什么，你大概会两年毕业。然后所有的课程都是 online 线上课程的。然后这个线上课程呢，就是这可以让大家念一下，就是说你线上课程就是说你可以在台湾也可以上这个课，也可以修这个硕士班学位，然后你不用再待在美国，所以就是比较 flexible。那他们会训练大家变成卫生教育师，让你们可以去考卫生教育的 credential 的 certification， 拿到认证，然后让你们可以去工作。然后这有很多东西，就是说他目前的话截止日期是6月1号，就是说你可以到明年的6月1号之前都还可以申请。然后你申请的话到UNICAS 这个 system 去看。然后但重点就是我讲的，因为它是一个 cohort， 就是说
一群人在一起，一个 cohort 一个 cohort， 所以就变成说你要花两年时间，你的时间你要修什么课就会比较困难，就是它的弹性比较少。但不代表说你不能这样做，其实是可以。你看那个美国人用的是 encourage， 就代表说你其实也是可以想办法在一年半里面，或是有时候调配的时间去弄的。然后这是要36学分，然后你可以，这就我讲 National Commission for Health Education Credentialing and Check， 这个就是一个认证社区健康工对不起，卫生教育师的单位，那这个单位就可以做这个。那所以我就说这就是 Certified Health Education Specialist， 你可以去考两个认证，一个是硕士级的，一个是非硕士级的，就是考的东西有点不一样，就是非就硕士级的会难一点，而且你要有硕士学位。那我两个都考过了啊，基本上我是觉得还好，没有那么难，但是通过率不是100%。其实以前我在佛罗里达的时候通过率好像是 46%， 但是我是觉得depends， 就是说你多会考试啊。我是觉得大部分的华人我们自己人都很会考试，所以我觉得应该难不倒我们。工作来讲，就像我刚刚说的，大部分的人就是基本上我们毕业的学生就是都有工作啊，我没有听到一个学生毕业的时候跟我说他没有工作。所以如果有的话，那我可能不认识那个人，因为基本上我认识的学生每个都有工作。那有一些学生是这样，他比如说他大学毕业了，他还是没有办法申请到 medical 或 dental school， 那其实你也可以考虑说我现在 health education 念，那我念一念的时候，那我去再去申请 medical school， 那我同时我还去做 volunteer 或做一些 research。 其实我目前有大概有18个大学部的学生在跟我修 research 的课。那我觉得这些美国学生都很聪明，因为他们都知道申请 medical school 不完全是看你的 GPA， 当然你的大学成绩要好，但是你也要做 volunteer， 你也要有 leadership。 可是问题是大家都一样，就是每个人都可以做到这样子，那差别在哪里？他们就会发现说做研究差很多。所以如果他们今天有办法，就是说念个硕士学位，或者是说在做 volunteer， 或者是说发表 文献的话，发表文章的话，他们上的几率很高。因为所有的医生还是要做研究，基本上大部分医生还是会被要求做研究，还有 dentist， 还有那些牙医师也是会被要求做研究。那如果你今天有一本 有那个 paper 可以有那个文章可以发表或送出去，你在那个 professional conference， 在会议上，国际会议上或美国会议发表的话，那会增加你的几率。所以这也是一个你们大家可以考虑的路线。那我目前有那些有一些大学部的学生，他们真的很厉害，他们就是昨天嘛就 submit 了一篇 paper， 一些文章就是丢出去了期刊。那个第一个作者就是大学部的学生，是一个公共卫生大学部的大四的学生，所以这些学生都很清楚他们要什么。那再来就讲博士学生了，如果你今天是觉得硕士通常做的是比较实务的工作，如果你现在是对研究有兴趣，你喜欢 Dr. Chen 像我这样子的生活，也许你可以考虑两年博士。那很多人说我太老了，我们有学生毕业的时候六十几岁，他有五个 grandchildren， 他有五个孙子，他毕业前还是拿到那个佛罗里达 A&M 助理教授的工作。所以在美国跟中国台湾香港不一样，在我从台湾人我很清楚年龄是个问题，你太老的话可能很多学校不会愿意收你。那我想中国的情况更严重，但是在美国比较没有这种情况，他们基本上比较 open 比较开放。像我最近我系上三四年前收一个助理教授，他比我还老，我已经不年轻了，他比我还老，他助理教授进来当第一年的助理教授的时候他已经五十几岁了。所以年龄，然后他基本上他有一个 grandchild， 他有一个孙子，然后他是一个寡妇，然后他有五个小孩，然后他最小的小孩念 high school， 念那个高中，然后他有一个孙子，他现在当助理教授，他五十几岁了。所以年龄来讲就是不是那么大的考量，就是说特别是在我们这个 health education 这个地方很缺老师的情况之下，那教授的生活就像我讲的，就是时间比较弹性，然后基本上你做研究你可以做你喜欢的东西。比如说我觉得我很高兴，就是说我今天做的这个工作我可以做我喜欢的东西，因为我的小孩有特殊需求，所以我就特别去做特教的东西，那这个也是我研究的一部分，是我工作的一部分。所以我在帮助我小孩的同时，我也在我的工作上也是有业绩的。所以这个是一件，我大部分的工作你做不到这一点。其实有时候我会觉得当教授好处就是这样，还有就是时间比较自由，还有就是你可以回家去看你的父母，看你的亲戚。在 COVID 还没有来之前，我大概每年回台湾两次，基本上
过去这十年来，我每年大概回台湾两次，我从来不用付过一张机票费，全部都是出公差。你只要会写计划，然后除了会写计划，学校还有常一些 study abroad， 就是说你带美国学生去台湾去做 study abroad， 那你去这是出公差，但是你可以顺便回家去看你的父母。那其实而且因为你带着这些学生又回到台湾去，那其实也是，然后很多台湾的学校会想要跟你建立关系，那对你来讲在台湾的人脉又好很多，所以我觉得这个就是对我来讲一箭双雕，而且你还可以去吃很好的餐厅啊，鼎泰丰啊什么，又不用钱，因为这就是 study abroad 里面的公费吧，就是大家都包在里面，学校会包你的吃机票啊，吃住啊，然后你就很快乐啊，然后又可以去玩，然后又可以去参观不同的学校，建立你的 connection。然后同时，那我有的时候我也会去做研究，在台湾的研究，因为我这样做研究的时候，我可以在台湾 travel， 那我可以住我爸妈家或是什么，我可以去看我父母。你知道年纪大了，有时候我觉得父母来多看点父母，这样比较好。那这样也是因为这样为什么？因为你平常在工作的时候，你晚上还是住你爸妈家，然后或是你可以去看你爷爷奶奶。我觉得这就是我觉得做教授最好的地方。然后这个当做是因为你就是你出差也是你该做的事情。然后我们常常就是以前没有 COVID 来之前，我们常常去飞来飞去要去开会嘛。那我们去要开国际会议，要介绍说学校啊，介绍我们自己的研究。那这个开会有时候住的地方都是很好的地方，比方说有时候你可以住到四季饭店，住到 Hilton 一个晚上两三百块，甚至四百块美金的地方。那我相信如果是自己出钱，大概大家都不会出。但是我们常常就是会去那种地方开会。当然我们很忙，因为我们平常开会要跟人家 talk， 可是我们可以吃很好的食物，又可以住很好的地方，然后还可以付机票还有人帮我们出，我觉得这是很幸福的事情。所以教授的工资呢，所以他一开始的工资可能没有物理治疗师或护士高，所以一开始的工资可能我现在的学生他们一开始出去刚毕业的学生大概六七万美金，通常是九个月的工资，那暑假你就要看计划或教书来赚钱。所以我现在的学生毕业的时候他们薪水大概是六七万美金，可是大概十年后你可以升到十几万，就是你的钱有机会可以到十万块。所以我像我目前就是我从2007年做教授，现在十三年了，我工资早就超过十三万美金了。所以这个就是有一些工作是一开始起薪高，后来会比较辛苦。那有些工作是一开始起薪没那么高，但是你撑，你的薪水就越来越高了。那我是觉得在某方面来讲，我不太想，就是因为我从台湾来，我不太想要说我就是一个美国人，虽然我是 Taiwanese American， 但是我会有两个地方的思维。我喜欢做这工作，是我乐意做这工作，我爱这个 health education 的工作，但同时对我来讲，钱也很重要。我有两个小孩要养，我有一个小孩特殊需求，我需要钱，我讲白一点。那我觉得做教授这个工作薪水不错，又可以照顾小孩，我觉得这是一件还不错的事情。所以如果大家是考虑是金钱方面工作方面，可以这样想说工资不差。因为我觉得如果你今天四十几岁，你薪水有十三万，或是以后还有我们的工资会越之后还会再越来越调，越来越调，再会调越来越高。那有一些工作，这就讲到物理治疗师了。我后来觉得做物理治疗师就是有一个事情我不是很喜欢，就是说我在想的，如果年纪越来越大，我整天做物理治疗，那我腰酸背痛，那我可能自己也需要做物理治疗。就是说有一些工作是比较体力的工作，那但是教授的工作是比较用脑袋的工作，所以你看我都在耍水皮子要跟大家讲话。所以这种工作是你可以一直做的，然后经验会累积上去，那就是说你可以就是说年纪比较大的时候你还可以领比较高的钱，但是我不用耗费那个体力，对我的那个身体健康某些方面比较好。因为我以前做物理治疗师的时候，因为我做了很多不正确的示范，我年轻的时候太爱穿高跟鞋，太爱穿太漂亮的衣服，结果去做物理治疗，结果后来一个膝盖就受伤了，就变得说我不太能够穿高跟鞋。但是做教授就没有这个问题，所以我觉得这是看你人怎么想啊。就是说我目前是觉得这个工作还不差了。然后这个我们这个系就是说你可以做很多有趣的研究，你不一定要跟我做，你可以做很多有趣的研究。然后这是主要修的课，基本上核心课程就是卫生教育的计划，然后行为学啊，然后统计啊，评估啊，研究方法，只是你行为修的多一点，然后再修一些，再多一点统计，修一些仔细研究，然后很多选修课。然后还有我觉得我们系上最酷的事情，为什么我们系上毕业的学生大部分都会在美国当教授，是因为我们有这堂课669 Professional Skill， 它就是教你说你要怎么样去在美国申请工作，你要怎么写你的 cover letter personal statement， 怎么做 job interview， 怎么写你的 resume。
我觉得这是蛮酷的一件事情，我还没有在台湾的学校看到这样的情况，就是说一个人念了博士，那他到底能不能当教授，有没有办法在美国当教授，不只是他的研究而已，有一方式是说那个这个环境或是这个老师有没有 mentor 他，让他知道要怎么去 play 这个 game， interview 要讲什么话，什么话该讲，什么话不该讲，然后你是不是要注意到什么细节，这一些就是这就是我们的训练里面都会提到的。那还有叫个 writing， 如果大家写作不好的话可以上这个课，怎么去写 paper 啊，然后把它写得好，然后还有 teaching internship 怎么去教书，因为我们很大部分的都会去美国教书，所以教书是很重要的。那我们的老师里面主要 tenure track 做研究老师有11个，那做了很多各式各样的研究，有些人像我是基因体学，有些人是做 health equity， 就是做少数民族，你可以做黑人啊 Latino 啊，然后或做亚裔，或者是说parent 就是 family with special needs 特殊需求的家庭，然后 international health 你可以勾到国际卫生啊，就是说假设你从中国来的，那你就去做中国的研究啊，没什么不好，因为你可以顺便回家然后 做研究，这也是你工作的一部分，机票还有人出，我觉得这很棒啊。所以呢可以，然后这是国际的研究 global health COVID-19 这也是一个研究，癌症也是，这我在做的，很多人喜欢做 physical activity 运动啊，我知道我目前很多学生都告诉我他很喜欢做 physical activity， 所以我有一个学生后来是 Heller， 他是拉丁裔的，那他毕业之后他做运动的，他在他们那个学校里面做一个那个就是体育课的计划，就是让所有的大一的新生都要去上他的体育课，因为他在那里面本来做 lecture 做讲师，后来念完了这个他论文毕业了，他念完了这个博士之后他马上升到助理教授了。然后还有些人对性教育很有兴趣啊，性教育也是一个我们有一些老师喜欢做性教育的，那性教育很多东西都可以做嘛，什么避孕啊什么都可以做， substance abuse 啊，抽烟啊，我也做抽烟啊，喝酒啊，这里都可以做， school health 啊，就是学校里面的卫生啊，还有怎么去评估健康教育的计划，其实还有一些 mental health 啊，就是心理的健康，我们很多学生好喜欢做 mental health， 因为他们觉得mental health 就是他们可能自己很 stressful， 他们很喜欢做 mental health， 那这也可以做，所以我们那系的其实你说 health education 基本上什么都可以做啊，只要跟健康有关系什么都可以做，你要什么样的专业都可以做，像子涵那个时候他是土木系来我的博士班学生，那个时候我的 division chair 就问我说，哎呀他土木系的耶，我说对啊，那他就问我说那他可以做什么研究，我说哎呀 work sites health promotion 啊，工厂健康促进啊，你看土木的他可以去土木那个 工地啊，就那个工程师里面去看他工厂健康促进呢，他们是不是有没有工作 stress， 他们是不是有什么需求，你看这样也是进得来啊，所以就是很 flexible 很弹性的。然后所以有些人说啊，为什么要去德州农工，我为什么不去 UT Austin， 为什么不去 UH， 为什么不去 UT Health Sciences 呢，或是我去 Harvard， 我去 UC Berkeley Johns Hopkins， 当然啦、啊、如果你可以去 Harvard 我百分之百赞成你去，我的小孩可以进 Harvard 我也会让他去，没钱也会借钱让他去、所以你要看你要什么，如果你今天可以去更好的学校绝对去更好的学校，但是如果你在 Texas 应该不差，为什么，因为它便宜，第一个它学费真的便宜，然后这边住的比较安全，比较没有那种有的没有的枪击案或是危险抢劫比较少，我觉得安全很重要，然后我常常半夜2点还看到我邻居在那边跑步，然后我也有一个美国同事喜欢半夜3点在那边骑脚踏车，我不知道为什么，可是就是很安全啊，所以它是一个安全的地方，然后比较便宜的地方，那还有就是我们的系其实是在整个美国里面算很有名的，所以我们基本上毕业的学生，我们大部分的学生都是在美国当教授，然后有些去 CDC 就是美国疾病管制局，有些去那个 government 去政府单位，因为我们的学校非常，我们的学生非常的竞争力很高，而且还有就是除了竞争力还有就是说 health education 大部分都是讲白一点大部分都是美国人在念，很少有外国人知道说有 health education 这个专业，那这个有什么好处，你的竞争比较少，我看我常常觉得我老公很辛苦，他是化工系的，那化工系里面他整天要跟印度人韩国人日本人，然后还有中还有他自己的中国人台湾人一起 compete 一起竞争，压力很大，因为化工系里面很多国际学生，那大家都很聪明大家都很努力所以很辛苦，那我们 health education 呢，因为基本上没什么外国学生都是美国人，那基本上呢那你的竞争就会比较少，因为你不用跟那些厉害的外国人竞争，而且对美国人来讲他们常常很讲究 quality of life， 他们觉得他的
朝九晚五，他的生活比较重要，所以基本上你工作的时候稍微认真一点，你就很有机会可以出头。我这辈子，我说真的，我转来 health education 之后，我得到的奖比我小学的时候还要多，我也觉得很夸张，奖就是一直来。这个得我几乎每年都会得到一个奖，就是不是研究的奖，就是教学的奖，就很容易拿到。那为什么我觉得这是这个专业的特性？就是说，因为你的对手真的比较少，说真的很坦白讲，对手比较少，然后人比较少，所以你比较容易做出头，而且你可以做亚裔的研究，那这会让你很突出，因为你其他的美国学生做不到。那我去台湾做研究是外国的 international health 国际卫生，那美国学生做不到，所以这个东西是蛮酷的。我是觉得有时候是看领域的问题，然后所以我们的学生就是基本上都找到工作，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那我可以讲，如果你觉得 Texas A&M 好处就是说我在这边，因为我在这个系，所以我会尽量帮助大家。所以然后如果像今年有个学生，他是上了我这个社区健康工作者的课，他说陈老师我想要申请那个硕士学位，我说好。那他就说可是陈老师啊，我这个错过 deadline， 那个我想要春季班进来，可是我已经错过 deadline， 因为现在已经11月了。我说没问题，我帮你。所以我就帮他去跟学校讲，所以学校现在 reopen 了，所以现在那个 deadline 延到11月23号，所以他现在又可以申请了，然后我也会帮他写推荐函。所以我会尽量帮助大家，因为我自己是从这个社区出来，从德州这个少数民族的社区出来，我很清楚的知道说我们要团结在一起，大家要帮助大家。我常常很羡慕这种，我社区健康工作者，德州4000多个社区健康工作者会讲中文只有8个，那我常常然后8个里面大部分都不做社区健康工作者，可是那些其他人都在做。你特别注意，很多都是黑人的社区健康工作者，他们非常的团结，他们互相帮助，很团结帮助对方。所以我一直觉得我很羡慕，就是说哎，为什么这些黑人的族群或甚至 Latino 西班牙裔的，他们可以在一起然后互相帮助对方，就大家就越做越好，然后他们拿的资源就越来越多。所以我也希望我能够尽一份努力来帮助大家这样子。然后就是我们的系上有一个很特殊的要求，就是说他必须要有个老师愿意收你，你才进得来。所以他不是你进来再找老师，你要找之前就要联络好老师。那所以我会觉得说，如果你需要我帮忙的时候，就寄 email 给我，然后 那我会帮助大家，尽量去帮助大家。那再注意一下，就是说因为这是 PhD 的 program， 所以是要考 GRE 的，确定要考 GRE 的。然后 GRE 就是我比较特别注重的是数学，那个 quantitative 数学的部分，因为但是这一部分基本上比较不会对我们亚洲学生有问题，因为数学通常是国中数学。然后目前就是 GA 的我们大部分的学生基本上 99.9% 的博士班学生都有 TA 的位置，连景气不好都有，所以一个月大概是1750啦。然后他会付那个 benefits， 就是保险，他有帮你付保险，然后他会付你的学费，然后最近连那个 fee， 然后杂费也付了，那你就可以拿到1750块一个月这样子。然后如果但是因为现在 COVID-19 我不知道会影响到未来多少钱，但是至少他们还是有一些 scholarship， 比方说他可以有1000块的 scholarship 给你，那你有这个1000块的 scholarship 之后，你就可以配州内学费，所以也是不无小补。那子涵的话，我的博士班学生他刚进来的时候，第一学期他是用硕士班的学生进来，因为 他的那个学位差太多，所以他第一学期还是用硕士班学生进来。那第一学期的时候，然后之后一个学期之后，那他就转成博士班学生，那他就拿到 TA 的 position 了。然后从此，然后我还帮他介绍一个 scholarship， 所以他好像又另外拿到2-3千块美金，9个月这样，这九个月又另外再拿到2-3千块美金，所以有很多。Opportunity 我们可以做的。然后 deadline 就是如果你要申请硕士的话，11月23号，那是我要求的，不然不会那么晚。然后暑假的话是2月1号， fall 的话是4月1号， 那 master online 的 master 是6月1号，然后 PhD 是你现在 December 15 你就可以申请了。那你可以到这个，那到底要缴多少钱呢，你都可以到这个网络上去 check。 然后我待会请我博士班学生子涵来讲，因为他会比较清楚说钱的问题啊，然后比较清楚说住的问题。那有问题可以问我们的 graduate advisor， 当然啦，你也可以问我，就是你可以寄 email 给我。那谢谢跟我说要叫他们赞助到
我们学校，那我就觉得很奇怪，我想说我没有领任何的 speaker fee， 我就 volunteer 来讲，我就说不用啦，干嘛要捐钱，那谢谢说这个传统。后来我想想也对啦，如果今天大家每个来听演讲的捐一块钱就好，一块钱到我们系上，然后你就写说 donate for the health and kinesiology from Asian Culture Education Society， 就一块钱就好了。那基本上一块钱捐到 ANN 这个账号，那他会到我们学校就变95 cents，那至少大家就知道说这个会告诉我们系上说，对，我们这些 Asian， 我们很 care 我们的 Asian 的 health， 我们很 care 我们的 Asian 的权利，这个系上就多重视 Asian 的 activity。 所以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或是想提升亚裔的那个健康的话，或是让这个学校就更重视 Asian 的健康的话，那就欢迎大家 donate， 那也不用多，就一块钱就好了。我个人是觉得不需要捐到5块50块，因为钱还是很重要，要养小孩，要干嘛干嘛的，所以捐一块钱就够了。因为一块钱大家就知道这是 Asian， 我们要，这就好像是投票，不管你支持哪一个候选人，你去投票，那这样子的话，这些 candidates 才会注意到亚裔这个社区，以后才会给我们一些 benefit。 所以这个就是个 idea， 就是我们要让大家知道说 Asian， 我们这些亚洲人，我们是团结起来的，我们是很注重 health education 专业的，我们是有很多的需求的，所以我觉得这不是一件坏事。所以就，但是这也不是要求，因为这跟你就算你们有没有捐钱跟我薪水没有关系，我只是觉得说这个就是一个一个，我觉得谢先生是一个还蛮有思维的一个 president。 那我现在要请一下我的那个博士班学生来讲一下话，因为他就可以来做一个见证，说他为什么要从土木系转过来。子涵你可以了吗？可以啊。那你可以开始。我是陈老师的博士班的学生，可能以前有一些人跟大家已经见过面了，因为之前我有来讲过跟我们项目相关的一些事情。我是陈老师博士班学生，就像老师刚才讲的，我其实有研究生的土木工程系的研究生的学位，然后后来才跟老师就是做了一点研究之后，感觉对这方面特别感兴趣，然后才转到老师这边来。所以我觉得大家有什么问题想要问我吗？关于博士之类，比如说学费啊，或者是生活费啊，或者是住啊等等的一系列的问题。不然你先讲一下那个学费好了。学费，你的硕士班是在工学院的，所以比较贵。对，我硕士班其实是在工学院，所以说比较真的比较贵一点。一学期，因为我们研究生还有那个就是 graduate student， 包括研究生啊博士生，一学期都要修9个学分，那一学分差不多是$1000左右，所以说当时我在工学院的时候，一个学期差不多9000到10000或者10000多一点这个样子，美金的当时的学费是这个样子。然后后来到 health education 的话也差不多8000-9000一个学期，但是我只教了一个学期，而且那个学期我也有拿到 scholarship， 所以就付的是 in-state tuition， 是州内学费。那州内学费的话基本上要便宜一半多了，差不多也就只有4000-5000的样子，4000左右。那后来我就拿到了TA teaching assistant 的工作，然后就没有交过学费了。所以现在我是这样子的情况。那大家有什么对这方面有什么疑问吗？如果说你是德州居民，可以直接拿 in-state。房租大概一个月多少钱，知道吗？房租的话，一般 College Station 这一边，我住的地方算是比较便宜，但是一般来说的，如果你想找 community， 就是比如说有 gated， 就是有那个围起来，然后有社区统一管理的那种社区的话，房租基本上一个月会在400-500，贵一点的可能550左右，不包括水电。如果说水电的话差不多水电网费可能一个月50左右，就是一整个屋子一起，不是说一个人，因为你们可能就是住什么4B4B啊之类，就是四个人一起平分嘛。然后水电的话一个月差不多140-150左右这个样子。那我因为有一些人放 chat 有问一些问题，所以我先回答好了，然后再开放大家问问题啊，如果有大家有问问题就尽量 type 在 chat， 然后我就一个一个回答。所以我看到第一个问题是就以黄问的说他想念心理学，不知道算不算是 health education 的范畴。广义来讲是，但狭义来讲不是。
如果你要申请心理学的话，你要去申请 psychology department。那我坦白讲 ，psychology department， 如果我不知道你要念的是硕士还是博士还是大学本科，会不太一样的。就是说 ，psychology department 不容易进去，而且他们那个 psychology 很难在美国找到教授工作。如果你是以后要当教授的话，因为他们的人太多了，然后所以他们要念很久。他们大概要念五六年，然后要做四五年的 postdoc， 还不一定找到教授的工作。然后再来一个，就是说有一个，就是说，一个叫做 Virginia， 徐问的说，请问陈博士未来是否会开心灵健康的课程？哎，这方面呢，其实我不是专家，因为这个还是要 psychology 是讲。我基本上 health education 我会尽量避免去做 mental health psychology 的东西，因为呢。因为我是比较实际的人，我知道 psychology 在做这一块，这边的人很多。那我如果去做这一块的东西，我会常常会跟他竞争钱、计划的钱。那如果 psychology 问题是他比较正统，所以他比较容易 psychology 的人比较多，他比较容易拿到钱。那我会避免这一块。那这就是我讲的，如果大家都在做同样的东西，你为什么要去凑过去？你记得台湾就是台湾可能。可能中华文化有一个就是那种一窝蜂的心态，大家做这个大家就 做一样的，那这样子会竞争，然后这样你会比较辛苦。那我通常心理健康我不会去做这个，因为我就觉得那个是 psychology 做的，而且我通常那通常会比较不容易拿到计划的钱。但是呢，我有个博士后现在在那个 UTPV 当助理教授，他是做 psychology， 他是专门做 anxiety 跟 depression， 我现在想办法去说服他让他来讲，然后看他，因为我下礼拜跟他开会，看他要不要来一个免费的演讲，然后让他来讲会比较好。然后有一个一个赖小姐说，两个特殊的小孩啊，对啊，就是有特殊的小孩，特殊的需求的小孩都是很辛苦的。然后，我觉得我有一个这个特殊需求小孩，有一点就是惩罚我，就是说我以前当物理治疗师的时候，就是没有好好。我当时做物理治疗师的时候，我就是不想做物理治疗师，其中的原因就是我不想要治疗那些特殊需求的小孩，因为我觉得做了我压力很大，心情很不好，然后我这个人又很没耐心，就我觉得这就是一个考验，你越不想做的事情你就越要这样去做。所以我现在就对我儿子来讲，我就是要每天去训练他这样子。所以我觉得对啊，这很辛苦，这很辛苦，而且特殊需求的小孩真的要花很多钱和很多时间，真的压力很大。然后就是说再来就是老师招博后吗？ Yeah， 对，我有招博后，所以我刚刚 PowerPoint 有，或者你可以直接寄 email 给我 lacechen 就是雷思成，然后 stemu.edu， 那你 PowerPoint 也有，我的小孩也在 in， 欢迎欢迎啊，哪天来聊天啊。然后有一个就是魏，就是陈教授你好，我是生物化学和分子生物专业的，读硕士期的任务就是做实验和写论文，请问 health education 这个领域在读博士期间做什么？ OK， 因为我硕士的时候也做，我在做空气污染，我那时候也养细胞，也做老鼠实验。那我们在读博士期间在做什么？子涵，我问一下子涵了，你现在都在做什么？我现在，我最主要最中心的工作其实就是在 manage 我们的社区健康工作者的培训项目。那我觉得在我们这个领域communication 与人的交流是非常重要的，然后 team management 对我来讲是非常重要的一个 skill， 还有就是写论文啊，读论文写论文，我觉得这个也是非常重要的，做 research， 这对你说白就是对以后找工作有帮助了，所以说基本上就是，但是没有实验室的工作。对，我们就是卫生教育是比较是社会科学，所以社会科学我们做的研究就是什么，做问卷啊，然后仔细研究去访问人家啦，然后做文献回顾啦，然后跑统计啦，然后做介入啊，比方说戒烟计划，然后我们就是做个戒烟计划，然后我们就在里面去设计说戒烟要怎么戒啊，然后什么 component 要怎么做，然后再去实施这个戒烟计划，可能实施个600个人吧，然后最后就评估说我这个戒烟计划有没有成功，这样子就是我们这是主要的是做的东西是做这样子的，所以我们做的东西就不太一样。然后再来就是说做
说的好像当我的学生哦，那你就来申请吧。就是你寄 email 给我，然后哦，不用考托福。如果你今天是对，这个是一个很有趣的 bug。如果你是硕士跟如果你是公民跟绿卡，真的不用考托福，因为他们认为你是美国人，管你的学历是在台湾拿的或中国拿的，真的是不用。我问过很多次了，然后我说确定吗？他们说对，除非你自己很爱考托福，我是不爱考。然后小孩大学还那对，你可以，如果你们对 health education 有兴趣的话，可以。然后还有一个是说高在招生是那个。李小姐，这是李小姐吧？招生有两个问题想问 ，PhD 招生时会特别侧重于研究和发表论文吗？嗯，会。如果你今天如果有研究的发表论文的话，你会比较容易进来。然后 health education 中关于特殊儿童的教育，譬如说 special 又 ed 有什么差别？special ed 它就只做 special ed， 那 health education 我们可以做到 special ed 里面去，因为它跟 health 有关。你只要说哦 ，special ed 的小孩是 autism， 跟他有关，但是我们基本上不会去做治疗。比如说，我们不会去做这个治疗这个 special ed 的小孩。我们但是 special ed 的他们的论文会说我们做治疗这个小孩效果好不好？那我们基本上会说，譬如说我们会说啊，譬如说自闭症的基因检测，我会说啊，这个自闭症家长他们会不会愿意做自闭症基因检测啊？自闭症的家长他们觉得压力大不大啊？然后 mental health 啊，这个就是我们做的。然后，所以很好的博士要读几年，大部分要看你的背景。如果你没有背景的话，基本上大概是四年，就是说要看你有没有硕士。如果你有硕士，但即使是硕士不是 health 领域的话，通常是四年。那如果你是相关的领域的话，可以短到三年。那我念 health education 的博士学位就三年半就毕业了，所以看你的背景是什么。然后，没身份也可以找到事吗？你身份我不知道你为什么，通常美国你如果要找工作的话还是需要身份。那好处是当教授的话，如果你今天是申请的是教授的工作然后进来的话，学校会帮你办绿卡，所以我是要透过学校帮我办绿卡的。入学要求我已经有讲了，为什么 TA 就不用交学费？因为所以大家才要去当 TA， 你只要当助教，那个学费是学校帮你交，你不用交，是有人要交，不是你交，是学校交，所以我们才要当 TA。 博士班的入学要求一定要有硕士学位吗？大部分都要有硕士学位，基本上没有硕士学位比较难进来，所以如果你有兴趣的话，寄 email 给我们可以讨论一下。然后如果大学硕士是念商学院，然后硕士转念 health education 要补很多学分，对，你要补一些基本的学分，因为你的 degree 差很多，然后基本上不是补学分，它是不同的学位，所以你要修很多学分，就修36学分，但36学分很快，一两年就修完了。然后有兴趣，对，报名的名字就 Health Education， 我那个 PowerPoint 有个 link， 你可以在里面 link 给我或寄 email 给我。会议的演讲者是子涵，子涵在这里，对。然后还有没有什么中国大陆已经大学毕业的孩子想过来读这个专业需要什么条件吗？那你就因为你是外国学生，你就要申请，就要是透过那个刚刚讲的那个网站，然后去申请，然后缴75块美金，然后就主要是申请这样子。然后如果有申请的，反正有什么问题就寄给我就好了，所以我就寄给大家一个我的，再告诉大家说 email， 虽然这个会在网络上讲，所以但是我还是给大家寄一下我的 email， 你就可以寄 email 给我，然后说你是参加今天的讲座。那还有没有其他的问题呢？没有的话，我就非常感谢大家，然后感谢大家，然后的参加，然后有问题的话就尽量 email 给我，然后我能够在的一天我就尽量帮助大家。我说真的，其实子涵就说老师，他常说老师为什么出了我们实验室然后为什么就没有看到其他的人会讲中文的人，我就说对啊，因为我在德州农工大学啊，如果我走了大概他们也不会收了，因为美国我们大部分系都是美国人，美国人不了解外国人，他每一次有外国学生就问我说这个学校好还是不好啊，然后我就会告诉他们这学校好还是不好，因为他们对外国人不是很了解这样子。读硕士需要多少费用？好像子涵刚回答，子涵你要再回答一次吗？因为我的硕士是在土木工程系，是在 civil engineering 念的。那么硕士一个学看你多长时间毕业，那如果是 non-thesis 硕士的话，有的时候一年就可以毕业了。那一年的话有两个学期，一个学期差不多是9000到10000的学费。
但是那个 health 的话会便宜很多，因为工学院是最贵的。然后我们是在教育学院里面，我觉得大概是打七八折会便宜很多。那谢谢大家。那谢谢那个会长有什么事？不同身份的学分费都一样吗？你是指说是哦，你如果是 F1， 你的学生，如果你是州外的学生，你就付州外学费；国际学生付国际学生的学费。 那如果是德州，你就付州内学费，会比较便宜，会便宜很多。但是系上有一些，譬如说1000块的 scholarship， 然后那1000块 scholarship 拿到之后，你就可以缴州内的学费了。那好吧，那我们是就到这结束了。那感谢大家。那反正有问题的话，就寄给我就好了。反正我很喜欢跟大家聊天，你也可以看我的个性嘛，我就是很爱聊天嘛，对不对？就是这样子。然后你有时候治疗那个小孩特殊需求的小孩，也是压力很大，跟大家聊聊天，心情也很好啊。如果你有特殊需求的小孩 ，email 给我，那我们可以互相交流啊。啊，其实那真的很辛苦，真的很辛苦。哎，但是我可以知道这样子啊，所以大家互相交流，然后大家看有什么资源可以分享的这样子，那就谢谢大家啦，谢谢大家，那就是 Have a nice weekend， 拜拜拜拜。谢谢大家参加这个星期的 seminar， 下一个星期再见。